咱们今天要聊的这个故事啊，可以说是在历史上都相当炸裂的，讲的是一个人怎么从社会的最底层，就是你想都想不到那种底层，一路爬到了权力的最顶峰。这个过程真的比任何小说都精彩。来，咱们先来做个思想实验啊。假如你一无所有，家人都饿死了，你只能靠要饭过日子，你觉得这样的你有可能成为一个国家的皇帝吗？听起来是不是特别扯？但这就是咱们今天的主人公，明朝开国皇帝朱元璋，他的人生开局。好，要想搞明白朱元璋是怎么逆天改命的，咱们得先穿越回去，看看他当时生活的那个世界到底是个什么样子。简单说啊，就是一个正在散架的帝国。那时候的中国是蒙古人建立的元朝，到了14世纪中叶，已经是大厦将倾，摇摇欲坠了。你看这张时间线，这简直就是一环扣一环的连锁反应。先是天灾，1344年黄河发大水，几百万人一下子就没了家。然后呢，活不下去的老百姓怎么办？只能造反了。于是红巾军起义爆发，紧接着饥荒就像瘟疫一样到处蔓延。短短几年时间，整个国家就彻底乱成了一锅粥。所以你看，元朝的垮台它不是偶然的，这是一场完美风暴。朝廷上上下下都烂透了，腐败的不行。天灾人祸呢，就像是往火药桶里扔了根火柴。再加上当时元朝的统治者对占人口大多数的汉人搞歧视压迫，这不就等于把所有人都推到对立面去了吗？这么一来啊，一个巨大的权力真空就出现了，各路人马都想来分一杯羹。就在这么一片废墟和混乱里，一个最不可能成为英雄的人物走上了历史的舞台。他的名字朱元璋。咱们得记住，他的故事可不是从什么宫殿开始的，恰恰相反，是从失去所有，从彻底的绝望开始的。你看他这个人生轨迹，简直是一路向下，直接跌到了谷底。先是一场大饥荒，把他爹妈、哥哥全家人的命都夺走了，他成了孤儿。为了有口饭吃，他跑去庙里当和尚。结果呢，庙也因为战乱被毁了。最后没办法，只能沿街乞讨。你想想，这已经不是一无所有了，这是连活下去的希望都快没了。好，那问题就来了，一个连饭都吃不上的乞丐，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不仅掌握了一支军队，还最终改变了整个中国的命运呢？关键的区别就在这儿，在那个有兵就是草头王的乱世里，大部分军阀的逻辑很简单，就是抢钱、抢粮、抢地盘。但朱元璋不一样，他从一开始就给自己的部队立下了铁的纪律，不准伤害老百姓。他心里很清楚，一时的胜利可能靠刀枪，但要想得天下，你得靠人心。这一点让他跟其他那些只知道烧杀抢掠的军阀一下子就拉开了差距。所以当他一步步扫清了身边的那些竞争对手之后，他的目标就变得非常清晰了。他要的不再是当一个地方的小霸王，而是整个天下。1368年，大家记住这个年份，就在这一年，朱元璋的军队攻进了元朝的首都大都，也就是我们今天的北京，统治了中国将近100年的蒙古帝国就这么被他给赶回了草原，一个全新的时代开始了。他给自己的新王朝取的名字也特别有深意，叫明，光明的明。这个字本身就是一种宣言，一个承诺。他是在告诉所有在黑暗和动乱中挣扎了近100年的人们，那个混乱的时代过去了，一个光明的、有秩序的新世界就要来了。可是啊，这个新生的黎明虽然驱散了黑暗，但它本身却也带着一丝残酷的血色。为了让他亲手建立起来的秩序不再崩塌，这位被称为洪武大帝的新皇帝手段极其严酷。你想，他自己就是从最可怕的混乱里爬出来的，所以他比任何人都恐惧混乱的重演。为了防止这一切，他用最狠的手段打击贪官污吏，建立特务机构，把所有的权力都死死地抓在自己手里。
在他看来，只有这样才能保证这个国家不会再回到过去那个样子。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非常经典，甚至到今天我们还在思考的难题：为了获得稳定的秩序，我们到底愿意付出多大的代价？一个从混乱中拯救了国家的大英雄，和一个用铁腕甚至恐惧来维持统治的独裁者，到底哪一个才是更真实的朱元璋？这个问题可能永远没有标准答案，但它却迫使我们去思考权力的本质到底是什么。